因为明年的总统大选剩最后的32天，先来看这个侯友宜，今仔日针对着囡仔兄推出着照顾的政策，讲0到6岁公托幼稚园免费，6岁到12岁儿童下课的照顾嘛免费。不过侯友宜昨提出着外交政策的时阵，伫个简报是使用着伊甲葛莱仪这个人做伙翕的相片。葛莱仪是华府智库德国马歇尔基金会印太计划的主任。葛莱仪甲侯友宜抗议讲，请莫使用我的相片，暗示我支持侯市长，我是无哦。侯友宜是赶紧来回释咧，讲这个相片只是咧示意，只是咧传达意思尔。外交里面，我们把外交的重点从新南向的国家的策略扩展到印太国家。昨侯友宜提出外交政见，拍出3大政见，讲到无人政策、印太先行渐进的时，搭配投影片，面顶有放华府智库德国马歇尔基金会印太计划主任葛莱仪的握手的相片，想要表示讲两人关系真好，想要到讲。葛莱仪伫社群网站有写文章，佮特别标注国民党甲侯友宜的笑话，讲请毋通使用我的相片，也是我的讲法来暗示我支持侯市长。伊强调讲，伊无。这是一个外交示意图啊产生的误解，所以特别在这里向葛莱仪致歉。侯友宜甲葛莱仪会师咧，毕竟选情遮紧张，却出现这个差错。而且为了这场记者会，侯友宜甲学者伫开会，连中选会抽号码嘛无去。不过民调有好消息，依照美丽岛电子报上新的民意调查显示，赖萧培支持度有35.1%。侯康培敢若差2.6到32.5%，郭英培明显差1截，敢若17%。另外一份民意调查显示讲，赖萧培支持度36.7%，侯康培26.4%，郭英培25.2%。民调是参考了，不过这一段时间我们抛出了很多的政见了哈，我相信年轻的朋友也会看到。侯友宜无要插外交政策的风波，佮推出课后辅导政策，或是幼儿园能免费，至于私立的或是自行照顾的，那我们特别每人每月领1万块的育儿津贴。侯友宜提出新政见，想要揪家长的选票，就看讲敢唔当看过未经上任，就惹出来外交风波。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